饭就要迟到了，他们很着急。我那可怜的吉普车，很久没爬山也没过河。他在这个城市里过得很压抑，虽然他什么都没说，但我知道他很难过。我悄悄地许下愿望，带他去蒙古国。慌慌张张，匆匆忙忙，为何生活总是这样？难道说我的理想就是这样度过一生的时光？真好吃。